欢迎收看康乐华语新闻，我是叶弘毅。夜市是许多人流连忘返的地方，这里有吃有喝，买卖的东西琳琅满目，最能代表一个地方的风土民情。现在就让小主播叶弘毅带你到吉隆坡最热闹的康乐夜市走一趟吧。康乐夜市位于蕉赖区，全长大约2公里，拥有近700个小贩摊位，是马来西亚最长的夜市之一。每逢星期三，这里挤满了人，大家走走看看，吃吃喝喝，感受逛夜市的乐趣。